兄弟们，今天来教你们解决一台路虎发现式冷车启动咔啦咔啦的异响。其实这个异响不是正时链条的问题，而是一个这款机型非常常见的问题，叫什么问题呢？叫机械增压缓冲胶，就是我手上拿的这个缓冲胶。这个缓冲胶坏的最主要问题呢，就是你车辆启动起来，包括怠速，它都会产生一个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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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而且很有节奏感。那么重点，先把这个机增皮带松掉，然后用手去摇它这个机增的间隙。像这一台的机增缓冲胶，大叔已经换好了。换好完之后，它现在是没有间隙的，有没有看到？兄弟们，它只有一点点缓冲的感觉。为什么有缓冲感觉呢？就是这个弹簧起作用了。家人们，你看这原来的已经磨损进去了，这个位置，包括这里面也磨损进去了，那么它就会导致松旷的感觉了。装完之后呢，我们这个安装也是有技巧的。如果不会安装的，你装完之后它声音更大了，因为你装错了。很多人装的时候，这3个点是不会装错的，就是装这里的时候装错了，他会把干嘛呢？那一个插销插在的这个位置，其实错掉了。插销是要插在了这个位置，让它这个弹簧来受力，从而产生一个缓冲的作用出来，明白吗？原理先搞清楚了，再来修这个车，你就能修得清楚了。包括拆下来完之后，卫生全部都要搞干净，这里面全部都脏的，看到吗？是不是？你看，还有这个机增的散热器也是非常脏，也要清洗干净。什么叫工匠精神？工匠精神不是嘴巴说的，而是用在实际。家人们，你看，全部都是脏，这些全部清洗干净。包括很多人说关于机械增压的油要不要更换，大叔告诉你们吧，机械增压的油其实都不需要去更换，除非你倒掉了，你要去给它添加一些，要不然不要去动它，好不好？然后路虎的 3.0T SCV6发动机最常见的问题就是漏防冻液。防冻液你给它照顾好了，它能陪伴你下半辈子。如果照顾不好，那么你就得花3-5万来大修发动机，不然这台车你根本开不住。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。